银行就是和银子打交道的行当。今天我们早已没有使用白银作为货币，但是依然习惯把存钱和借贷的金融机构称之为银行。几千年以来，银子是刻在中国人骨子里面的货币。从历史剧到武侠小说，再到修仙动漫，凡是你能想到用钱的场景，用的几乎都是银子。毫不夸张地说，中国是白银历史上最重要的国家，没有之一。从公元7世纪到20世纪，在中国流通的白银一度占到世界总量的1/3。然而有意思的是，中国本土其实并不怎么产白银，银矿少而且品味差，那这么多的银子是从哪儿来的呢？盛唐时期，白银沿着丝绸之路流入长安，大航海时代，南美和日本的白银走海路涌向大明王朝。鸦片战争后，大量的白银外流。1935年，中国是最后一个放弃银本位的大国，而今天白银正在以新的身份归来。我们纵观历史，白银的流入和流出背后是国力的兴衰，代表着世界财富和生产力的流动。Hello， 大家好，我是摸鱼。本期视频我想和你聊一聊白银。白银是如何成为货币的？为什么白银和中国产生了深度的绑定？它又是如何影响国家的兴衰？这一次，摸鱼以白银为线索，串联起我们国家乃至世界的历史发展脉络。希望通过这个有趣的视角，让你在搞懂白银的同时，也对货币和历史有更深刻的理解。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还请点赞收藏支持一下摸鱼，谢谢了。这是一块唐代的银艇，有学者认为，把银子做成船的形状，也许跟海上大宗贸易有关。今天我们讲白银的故事，就从唐朝开始。西方使用白银作为货币的历史很早，比如在3000年前，古埃及、古罗马、古希腊都在使用白银。但是中国在唐朝以前是没有使用白银作为货币的，我们国家主要用的是铜钱，白银更多只是用来作为银器和装饰品。这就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为什么我们国家和西方选择了不同的金属作为货币呢？这背后其实是制度的区别。欧洲国家普遍小而分散，每个国家都发行自己的货币，但是他们在国际贸易的时候都不接受对方的货币，那货币不能互相流通，贸易自然就没办法进行了。所以人们必须要找到一个大家都信得过的东西来作为交易的凭证，这个时候白银就脱颖而出了。白银这种贵金属储量有限，易于识别，长期价值稳定，再加上它质地柔软，便于分割和携带，简直就是天然的货币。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中国这边，其实中国在春秋战国时期，各个诸侯国的货币种类也很多，杂乱无章，严重阻碍了经济交流。秦始皇在实现大一统之后，就把货币进行了统一，以黄金作为上币，用于大额支付；圆形方孔的铜钱作为下币，用于日常的流通结算。所以我们国家和西方国家最大的区别在于，西方依靠白银的天然稀缺性作为信用的保障，而我们国家的货币主要是依靠制度约束和政府公信力作为背书，这完全是两个不同的货币体系。而白银要流入中国并且成为货币，关键就在于中西方的贸易往来。所以我们不难理解为什么白银在中国流通主要发源于唐朝。我们看以唐朝为背景的影视作品的时候，经常可以看到胡商，人们吃胡饼，看胡姬跳胡旋舞。唐朝是一个国力空前强大，经济空前繁荣，思想空前开放的朝代，而丝绸之路的贸易规模也在当时达到鼎盛。唐王朝以长安为中心，在全国各地设置了1600多所驿路，7条交通主干道，打通了中西方贸易往来的通道。先进的生产力水平和开放包容的制度，让中国成为早期经济全球化的主导者。当时的中国是世界工厂，丝绸、瓷器、茶叶、香料、药材等等商品物产丰富程度在全球范围内一骑绝尘。而欧洲在文艺复兴以前，科技比较落后，生产的商品粗糙，无法销往中国，所以长期以来我们是卖方，而其他国家是买方。中国商品源源不断地销往西方，而西方的白银则流入中国，形成了巨大的贸易顺差。不过仅凭当时贸易流入的白银量还不足以支撑起一个强大国家的货币需求，撼动不了铜钱的地位。真正让白银成为主流货币的是航海技术的发展。如果大家看过长安的荔枝，可能对里面的胡商印象深刻。胡商以广州为据点，走海路做大宗商品贸易。这部剧确实是还原了当时的一些历史背景。我国的丝绸、瓷器等等商品产地主要集中在东南一带，如果走陆路运输到西方，路途遥远，劳民伤财。你可以想一想啊，自东土大唐而来，前往西天取经走的就是这一条路啊。而如果走海路的话，不仅成本和效率的优势会大大提升，而且可以把贸易的规模提升一整个数量级。
因为走陆路依靠的是骆驼商队，运量小，成本高，风险大，不确定性因素多。而海运就不一样了，海船的载重量大，相当于数千头骆驼，单位运输成本低，安全性也显著提高。一旦形成固定的航线，贸易往来就可以实现大规模、短周期、高频次，就很适合做大宗商品贸易。《新唐书·地理志》记载了广州通海一道，从广州出发，经东南沿海，通往东南亚、印度洋北部、红海沿岸、东北非和波斯湾诸国。这条航线就是最早的海上丝绸之路。这条航线长达 1.4 万公里，是当时世界上最长的远洋航线。由于远洋贸易的量级更大，所以它成为了白银流入中国最重要的渠道。顾炎武在《日志录》中提到，自陵以南以金银为货币。也正是由于唐朝海上丝绸之路的发展，让广州从古代的岭南流放之地变为了世界贸易中心，并且持续了1000年的繁荣。到了宋代，由于和北方的辽、西夏等国常年打仗，传统的陆上贸易通道被阻断，宋朝廷转而大力发展海上贸易。宋太宗亲自下诏招诱番商，贸易伙伴超过50国，商品名录超过400种。朝廷在广州、泉州、杭州、宁波等地设立市舶司，作为官方机构经营海外贸易，并且向来往的船只征税。有文献记载，市舶之力最后若错置得宜，所得动以100万计，进口贸易额一度占到朝廷收入的1/5，成为了重要的财政支撑。而由于外贸主要用白银结算，银子也开始被官方所接纳。不过在这一时期，白银依然没有在民间广为流通，因为宋代的银子进得多，出的也多。每年宋朝会以岁币的形式向西夏和辽国支付白银，以较小的经济代价换取和平。据统计，北宋向辽国支付的白银接近2000万两，南宋向金支付的岁币约1485万两。所以留存在宋朝的白银并不足以支撑国内的经济体量。讲到这里我们顺便再说个有趣的，我们看一些武侠电视剧，比如说《天龙八部》是发生在北宋，《射雕英雄传》发生在南宋，里面都有大量的使用白银结算的画面。大侠在客栈吃完饭，把2两银子拍在小二面前，店小二马上两眼放光，屁颠屁颠的。2两银子相当于今天的多少钱呢？宋代的1两白银大约能买到4担到8担大米，一担大米重66公斤，也就是说1两银子大约可以买到300-400公斤的大米。我们按照今天的米价约2块5一斤，5块钱1公斤去估算，1两银子的购买力大约相当于现在的1500块钱人民币。喝点小酒，吃点酱牛肉，一顿饭花掉3000多，换做我是店小二，那也得屁颠屁颠的。实际上电视里面的剧情是不太科学的。由于白银的价值量太高，而且流通的数量太少，当时主要还是用在大宗商品贸易，并没有在民间普及，老百姓还是以铜钱为主。15世纪末，葡萄牙、西班牙的探险家在王室的资助下出海，探索未知的航线，大航海时代开启了。今天关于大航海有各种各样的神话传说，海的那边有无穷无尽的宝藏，一箱一箱的金银珠宝，One Piece 和恶魔果实。但实际上大航海的核心目的就一句话，绕开奥斯曼帝国和中国进行贸易。1453年，奥斯曼帝国攻陷君士坦丁堡，控制了中东大部分的区域。我们从地图上看中东这一块的地理位置非常特殊，它连接着亚非欧3大洲，是陆上丝绸之路的必经之地。同时它的四周环绕着地中海、黑海、里海、红海和阿拉伯海，控制着霍尔木兹海峡和苏伊士运河。所以东西方的过境贸易被奥斯曼帝国阻断了，欧洲国家迫切的希望开辟出一条绕过中东直接前往东方的新航线。他们有的沿着非洲大陆绕了一大圈，开辟了从印度洋到东方的航线。之所以非洲最南端被命名为好望角，其实寓意就是通往东方的希望之地。他们也有的走了截然相反的方向，横渡大西洋，最后居然发现了新大陆美洲。比如说哥伦布至死都以为自己是去到了印度。一开始西方是冲着开辟新航线去的，但是大航海给了欧洲这帮海盗非常多的意外收获。他们发现了广袤的土地、丰富的矿产和农作物资源，以及无力抵抗的当地居民。于是他们开启了残暴的殖民和掠夺，完成了财富的原始积累。实际上郑和下西洋比西方大航海早了近100年，但是我们并没有想要征服，而是带着先进的航海技术、友好的商品贸易，与诸国开展和平外交。关于西方的殖民史以及后来全球军事和经济实力的转变，我们暂时按下不谈，继续说回白银。16世纪，西班牙人在南美洲发现了巨型银矿，并且大肆开采白银。我们从现在的上帝视角来看，墨西哥、秘鲁、玻利维亚就是世界白银的主产区，全球前30大银矿都集中在美洲这一块。资料显示，从16世纪到19世纪，美洲白银占到全球白银产量的80%以上，直到今天也供应了全球1大半的白银产量。对于白银的历史来说，大航海促成了2件事：第一，他们发掘出了巨量的白银；第二，他们开辟出了更多前往东方的航线。这就意味着巨量的白银将通过航线源源不断地涌入中国，而此时正是我国历史上的大明王朝。在明朝前期，白银流入中国其实并不顺利。朱元璋认为
白银依赖海外输入，来源并不稳定，货币的发行权必须牢牢地掌握在自己手里。于是他禁止使用白银交易，并且自己去印钞，发明了大明宝钞来作为官方货币。同时明朝前期为了沿海的安定，还下令实施海禁，禁止国人出海经商，也限制外商进入中国贸易。受到这些措施打压最深的还不是欧洲人，而是隔壁的日本。因为日本和中国刚好是反过来的，中国物产丰富，但是白银不多；日本物产匮乏，却富产白银。当时有文献记载大抵日本所需皆产自中国。从家里面的布席、做衣服的丝绸棉布、吃饭用的瓷器、治病用的药材，日本人衣食住行的方方面面对中国商品的依赖性都很大。但是老朱说，不好意思我们不需要你的白银，东西也不卖给你们。给日本逼急了，就开始铤而走险，沿海打劫。所以当时我们把日本人称之为倭寇，明朝抗倭的背景就这么来的。所以虽然美洲发现了大量的银矿，日本银矿也很丰富，但是由于国内的外汇和贸易政策不开放，白银没有办法流入。白银要成为中国的主流货币，还需要达成2个关键的条件，一个是明朝现有的货币体系崩溃，第二个是需要打开国门进行贸易。第一个条件在明朝建立后的100多年时间逐渐达成了。由于明朝政府缺乏财政纪律，大肆印钞，大明宝钞逐渐沦为了废纸，官方的货币信用崩塌了，老百姓在日常生活中不再接受官方发行的纸钞，开始使用白银做交易。第二个条件在明朝建立后的第200年成立了。隆庆元年，也就是1567年，明穆宗即位后，采纳张居正的建议，解除海禁，打开国门进行贸易，史称隆庆开关。这2件事情允许白银流入中国，并且在民间流通。同时张居正的变法进一步促进了国内生产力的飞跃以及白银的广泛流通。张居正对征税的模式进行了改革，推行了一条鞭法。传统的征税包括了各州县的田赋、徭役以及各种杂税，老百姓种田就上缴粮食，种丝的就要上缴生丝，农民缺乏人身自由，很难离开自己的土地。但是在张居正改革以后把这些所有的赋税全部简化了，只需要上缴银两。这样一来，人员就可以自由流通了，因为只需要上缴银两，但是没有规定我必须做什么工作呀。大量的劳动力涌入城市，推动了手工业的发展。明朝的商品经济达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天工开物就是这个时代的产物。中国早期的资本主义萌芽也出现在这个时候。苏杭的丝绸、松江的棉纺、景德镇的瓷器、佛山的铁器，中国强盛的生产力刚好赶上了大航海时代第一波全球化贸易快速发展的时期。白银源源不断地流入中国，而且在政策的引导下，广泛用于赋税、贸易、日常结算和劳动力支付，正式取得了中国本位货币地位。根据明代白银货币化研究考证，明中后期白银流通量约为 3.8 亿两，占到全球白银产量的1/3，成为真正的白银帝国。明朝的白银增量有 40% 来自日本， 30% 来自美洲， 25% 来自欧洲，本土的产量仅占 5%。 也就是说，明朝流入的白银 95% 来源于对外贸易顺差。其实我们可以发现，当我们在研究货币的时候，最关键的并不是货币本身，而是它背后的制度和生产力。随着世界生产力和贸易中心的转移，世界货币也开始发生变化了。1765年，英国人詹姆斯·哈格里夫斯发明了真理纺纱机，这被视为工业革命的开端。几年以后，用水力的纺纱机出现了，再过了几年，用蒸汽的纺纱机也出现了。英国纺织的效率和质量飞速提升，和中国的纺织品形成了直接竞争。同一时期，詹姆斯·瓦特成功改良了蒸汽机，为工业生产提供了一个强大、稳定且不受地理限制的动力源，广泛应用于采矿、冶金、交通运输等等领域。这让英国成为了世界上第一个工业国家，生产力迎来了质的飞跃。与此同时英国还进行了货币改革，它放弃了白银，选择用黄金作为货币。相比于白银，黄金具有更高的稀缺性、更好的物理稳定性，而且易于识别，不容易造假。几千年以来，黄金一直是世界公认的贵金属之王。但是为什么一开始人们没有使用黄金作为货币呢？因为这是一种极其奢侈的行为，黄金储量太少了，一个国家的商业体量非常庞大，而社会上流通的黄金就那么点儿，价值又太高，所以没办法满足日常的结算需求。但是这件事情让英国做到了。从16世纪开始，英国不停地扩张，先后殖民了北美、加勒比、加拿大、印度、南非等等几十个国家，一度控制了全球 25% 的陆地面积。在这个过程中，英国从殖民地大肆搜刮黄金，几乎掌握了全球60%的黄金产量。到19世纪维多利亚时代，英国的工业实力、军事实力和经济实力达到巅峰，成为了新的世界工厂和贸易中心。与英国贸易往来的欧洲诸国纷纷效仿英国，以黄金作为货币，一个以英国为中心的全球贸易结算体系诞生了——金本位体系。
我们把视角转移回东方，在英国搞君主立宪和工业革命的时候，中国这边的情况完全相反。清政府采取了极端保守的闭关锁国政策，统治者认为国内的物产丰富，小农经济就可以实现自给自足，无需对外通商。同时他们更警惕的是西方殖民者在沿海的侵扰和渗透，担心会成为社会不稳定因素，动摇封建统治。我们拉一条时间线，可以看到清代大部分时间都处于封闭或者有限开放的状态。在清初的时候，清政府下达禁海令，让所有的沿海居民往内地迁50公里，严禁商人和民众私自出海。到了康熙中期，开始有限的开放海禁，但是仍然对贸易做了严格的管理。到乾隆时期，海运又再次全面收缩，只保留了广州一个通商口岸。闭关锁国的政策不仅阻断了我国对外的交通和贸易，也阻断了先进的思想、文化和技术，既让经济停滞不前，又错失了工业化的机会。随着中国的商品优势下降以及对外贸易量的减少，以中国为枢纽的银本位货币体系开始向英国的金本位体系让位了。19世纪的最后25年，美国的多个州都发现了储量巨大的银矿，世界每年的白银产量暴增。由于供给过剩，同时白银交易的需求越来越少，在大半个世纪内，白银的价格持续走弱。对各个国家来说，持有白银就会贬值，于是他们全面转向黄金。到20世纪，世界上主要的国家都已经放弃银本位，只有中国是最后一个坚持使用白银作为货币的国家。然而中国的银本位也没能坚持太久。1840年鸦片战争爆发，清政府和英国签订南京条约，赔款2100万银元。1856年第二次鸦片战争战败，清政府向英法赔偿800万两白银。1894年甲午中日战争爆发，清政府和日本签订马关条约，合计赔款2.3亿两白银。1901年八国联军侵华战争，战后签订辛丑条约，赔偿各国总额4.5亿两白银。据统计，从1840年到1906年，中国一共赔付了13亿2000多万两白银，相当于1901年清政府财政收入的11倍。这60多年的赔款如同天文数字，几乎抵消掉了明清时期流入中国的白银总和。1934年，美国出台白银法案，成为了压垮中国的最后一根稻草。美国人在国际市场上高价收购白银，国际银价比中国国内的银价高出50%。如果低价从中国收购白银，然后卖给美国进行套利，可以赚取巨额的利润。于是在华的外资银行、日本军国主义以及国民党军官都在走私白银出境。2年时间，中国又流失了5亿多银元。短时间内，作为货币的白银数量急剧减少，无法支撑经济的运转，工商业资金周转困难，银行、钱庄、企业纷纷倒闭，引发了经济大萧条。终于1935年，国民政府实行法币改革，放弃银本位，发行纸币。白银从唐朝中期开始初步具备货币功能，在明朝正式成为主流货币，并且一直沿用到民国时期。这个在中国流通了1200多年的古老货币，终于在1935年退出了历史舞台。世界局势风云变幻，在白银体系崩溃以后，英国的金本位体系也没有坚持太久，因为世界的生产力和贸易中心再次发生了转移。在二战期间，英国绝大部分的工业产能用于军工，传统的纺织、家电等等民用产业几乎停滞，大量的厂房设备在战争中被摧毁，600多万的青壮年参战，这意味着劳动力的流失。同时，由于对殖民地失去了掌控，英国失去了大量的工业原材料供应，英国的工业体系此时已经支离破碎，支撑不起全球贸易。而大洋彼岸的美国韬光养晦，大力发展制造业，建立了绝大多数的工业标准和技术标准。在其他国家打得不可开交的时候，美国向他们出售军火，赚得盆满钵满；而在其他国家战后重建的时候，美国又向他们输出农产品、工业品和矿产资源，并且提供美元贷款。二战后，美国成为了全球最大的贸易顺差国，而美元也成为了新的白银和黄金。顺便一提关于英国金本位体系的坍塌，以及后来的布雷顿森林体系和美元石油体系，木鱼在一口气看懂美元霸权这些视频中做了详细的阐述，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移步这些视频。在失去货币地位以后，白银和黄金走了截然不同的道路。2024年，有40%多的黄金被用于珠宝首饰，有20%多是用来抵抗通胀的投资品，还有20%多是全球央行在囤积，作为资产储备。只有极少部分的黄金被用在工业领域，因为虽然黄金拥有优秀的物理属性，但是它实在是太稀缺了，依然是人们心目中的高富帅。而白银的待遇则不一样，白银在地壳中的储量是黄金的20-30倍，相对来说没有那么金贵。于是人们根据白银优异的导电性、延展性和反光性去发掘它的工业价值。有60%的白银被用在工业领域，少部分用于珠宝首饰和投资。在19世纪，白银最主要的工业用途是摄影，溴化银、碘化银对光特别敏感，在受到光线照射时会发生化学反应形成影像，所以银是制作胶片必不可少的感光材料。随着电影、电视、照相的兴起，白银的工业需求逐渐增加。1888年，柯达公司推出口号：你只需按下快门，剩下的交给我们。
但是到了20世纪末期，随着数码相机的兴起，传统胶卷市场急剧萎缩，白银的需求断崖式的下跌。在90年代以前，摄影占了白银用途的一半，另一半是银饰和银器。而现在，白银的摄影需求占比已经下降到了个位数，只有医院拍 X 光胶片的地方还需要用到。进入21世纪以来，白银需求持续负增长，你拿它做珠宝装饰吧，好像低了钻石黄金一等；拿它做工业金属材料吧，成本又太高了。白银逐渐淡出了人们的视野，存在感越来越低。不过，从2020年开始，白银开始供不应求，甚至供给的缺口越来越大。这是因为中国的光伏产业开始迅猛增长。白银的导电率是所有金属中最高的，光伏电池把光转化为电，这本身就是一件转化率很低的事情。为了尽可能减少电流的损耗，需要在组件上涂抹银浆，负责高效的汇集和导出电流。从2015年到2023年，全球的光伏电池产量从25吉瓦增加到了600吉瓦，而白银的需求量也翻了10倍。2023年，光伏用银达到6019吨，也就是1.2亿辆白银，同比增长64%。而其中，中国的光伏装机量占到世界近60%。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全世界的白银贸易以光伏银浆的方式正在源源不断地流入中国。除了光伏以外，在半导体、新能源车等等领域，由于金属触点对导电性的要求，白银也是刚需。据统计一部智能手机大约需要用到0.2到0.3克的白银，一辆新能源车大约需要用到25到50克的白银。中国的智能手机产量占到全球80%以上。中国的新能源车从2020年开始爆发，产销量年年翻倍。2023年，中国汽车出口首次超越日本，位居全球第一。由于制造业的需求，2023年中国对白银的消费量达到8937吨，占全球总需求的40%，稳居世界第一。100多年前从中国流失的白银，如今正在以新的身份归来。其实白银也好，黄金也好，本质上就是货币，货币的目的就是购买商品，所以必然流向生产力的中心。货币战争其实本质上就是先进生产力的较量。在过去上千年，白银的流动就好比潮水，而中国一直是漩涡的中心。19世纪以后，随着日不落帝国的强盛，英国成为了黄金的漩涡中心。2战后，随着生产力的再次转移，美元成为霸权货币。不过，美国的做法和曾经的中国不太一样，我们依靠的是强盛的生产力，用商品去换取全世界的白银流入，而美国现在相当于是手搓白银，印钞去购买全世界的商品，所以美国是贸易逆差的。美国放弃了成为生产力的中心，制造业逐渐空心化，这必然动摇货币体系的根基。21世纪以来，全球的制造业中心和贸易中心再次转移，中国重新成为了世界工厂。而与此同时，美元信用正在崩塌，也许全球货币体系的中心将再次发生转移。现在透过白银的视角，我们似乎又更加清晰地看懂了为什么美国要在2018年发动贸易战，为什么在2025年特朗普要发动关税战，呼吁制造业回流。然而滚滚大势不可阻挡，随着白银重新回到人们的视野，中国也正在回到世界舞台的中央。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如果觉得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还请点赞收藏支持一下墨鱼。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886。